一早不少信众前来都城隍庙参拜，因为今天是城隍爷圣诞，民众为城隍爷祝寿求平安，庙方也特别选在今天进行发财金的加持仪式，因为庙方准备了10000份5块钱可爱 Q 版的财神发财金，要在农历大年初四赠送给民众，新年讨个吉利。那这个钱母的作用呢，就是带给大家的一个财运。那一般我们都会把这个财运呢，先在城隍那边来跟他祈福，以后我们会到五路财神来这边加持，加持之后呢，来增加他钱母的一个能量，那使我们在新的一年当中能够财源滚滚。庙方说，拿到发财金后还要记得三个小撇步。第一步就是要到城隍爷大炉与财神爷大炉前过炉，保佑这年平安顺遂，加持财运发大财。第二步则是要摸财神殿的金元宝，顺时针绕3圈，保佑财运财气源源不绝。最后一步就是要将财神发财金与身份证、存折、户口名簿三者其中之一放在一起，这样财神爷才会找上你，将整年的财气分送给你。望元宝日日好，望元宝招财加进宝，望元宝让咱赚钱赚到磕磕磕。然后讲完之后呢，我们就跟财神爷拜一下，那整个呢流程就是这样子。屏东市都城隍庙每年在大年初四都会准备5000份的发财金免费发送，吸引民众大排长龙索取，还有人凌晨就来排在寒风中等候，就是希望新的一年能够事事如意，更能够为自己增添财运，求平安，然后发财金也是给希望赚个大钱，这样有感应就会来，有百有百币赚钱啊，发财这样。由于供不应求，今年庙方决定加码提高到10000份，并且选在大年初四迎财神时，一早9点开始免费发送发财金给民众，并佑民众平安大发财，限量10000份，有兴趣的民众届时可以前往领取。屏东新闻采访华为德伟采访报道。